那我们先把上半身给做完哦。上半身的话有它的夹克，有它的上衣，有袖子，啊，当然也有手。先从它的左手这边开始做好了哦。那首先我先把它的嘴巴这边的动画给拿掉。假设我们这边已经处理好了啊，我们就把它拿掉。然后接下来我选左手的这个控制器。待会儿我们要做一个这样的动画，所以这个轴向呢是 Z 轴，它沿着 Z 轴在转动的。我们在第一格这边把 Z 轴这边设个 key， 然后拉中间吧，第5格的时候把手往上抬。那我们给它一个整数好了，40度。OK， 那因为我 auto key 的关系，所以我只改变了数值之后呢，它自动会设 key 哦。那这个 auto key 当然就是使用上的时候，初学者的话尽量小心的使用啊，因为它很容易就会造成一些额外的关键引格的产生哦。那如果说你没有管控好的话，你没有注意好的话呢，很有可能下面的这个时间轴上面都是红线。那熟练之后呢，其实它还蛮有帮助的哈，它省你很多时间。好，那现在拉到第10格哈，然后把他的手往下，角度大约-60度好了，或者是-70度，啊，-70度 ，OK，-70好了啊。好，所以呢，这个动画呢，它是手有先往上，然后往下，因为权重的关系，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一块肩膀这一块呢变形很奇怪，对不对？好，那我们就先从袖子这边开始处理好了啊，先独立显示一下袖子。其实袖子的部分呢，它藏在衣服里面，所以其实如果外面衣服处理好的话，那袖子倒是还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好，那我想我们从最严重的部分开始处理好了，好像这个夹克是最外面的，那它也是最明显的一个部分哦。那很明显它变形的状况很严重。好，我们独立显示一下这个夹克哦，然后选取夹克之后呢，我们进入到权重绘制的这个笔刷工具这边。那我拉到第5格，第5格呢，这个地方呢，它很不自然的隆起了哦。那这个部分呢，我想它是不应该隆起的。好，那它主要隆起的原因是因为它可能受到 shoulder 的影响，可能受到了 clavicle 的影响。好，那我们现在了解一下它的这个上面的这个骨架的名称跟位置好了。好，我们现在所选的这个 spine 04呢，就大概这个位置。然后往下是 spine 03、02、01。clavicle 呢，这是这个锁骨的地方哈，在这里。然后接肩膀，这是另外一边的锁骨，另外一边的肩膀。那目前这边的一个异常隆起的原因，就是因为呢，它左边的锁骨与肩膀呢，这两根骨头给予这一块区域的权重太多的原因，导致呢，我们在这个骨头在做一个旋转的时候呢，也顺便的把这边的点也拉起来了。那这当然这是不好的现象。所以呢，我们把这些点的权重呢，尽量配置给，比如说配置给 spine 03好了，因为它是比较接近 spine 03这个区域的，或者是02这个区域。所以我们02或03都可以试试看哦。那好，那我们就先试试看03好了哦，因为我觉得03应该在这个位置上来讲的话比较符合，跟它比较接近啊。好，独立显示一下。一样它是一个对称造型，所以呢，我只要画单边，然后再映射过去就好。好，选择 spine 03之后呢，我到下面的这个地方切换成 add。好，我会尽量减少使用 replace 的这个功能的次数哦，因为 replace 它是说不管它现在上面权重怎么样，我这边的 value 这是我的权重值，打多少，然后我用 replace 一画上去，那个点就是多少。比如说如果这个点被我一画的话呢，它就变成0.5，好，它的影响度就变成0.5，不管它原来是多少哦。OK， 我刚刚做了个 Ctrl Z， 做个 undo 的动作还原哦。那为什么说尽量少用这个呢？因为这上面这些控制点，它受到这些骨架的影响哦。比如说它受到3根骨架的影响，那每根骨架对这个单一的这个控制点呢，对这种单一个控制点，每一根骨架它对它们都有影响。哦，那在我们的设定里面呢，大概就是有3根骨架左右会对它有所影响嘛。那这3根骨架加起来的影响值会最大是1。
它不会超过1。那这个就是权重一个很重要的概念，所有的股价对单一个的那个点，它的影响值呢不会超过1哦。但是如果说我们用 replace 的方式去画的话呢，那我们把这个点它的权重在 SPY 03的话呢，我们就直接把它置换成 0.5 了。那它剩下的 0.5， 它就会乱跑，跑到其他的有可能会影响到它的这个关节上面去。那是我们比较难控制的所以有时候你可能会发现说，你这边画一画，然后再换另外一根骨头的时候呢，你刚刚已经画好的骨头怎么又跑出来了？就是有些权重有怎么又跑出来，而且还花花绿绿的那种喵喵的感觉。那个就是因为我们可能太常用到 replace 了，然后不小心就把你现在的这个骨头上面的权重挤压到别的骨头上面去了那用 add 的话呢，是说我慢慢的往上加，比如说这个点目前对 SPY 02的权重，假设它是 0.3 的话，那我选 add， 然后 value 值打 0.1， 那我每画一笔它就加 0.1， 每画一笔就加 0.1， 好，它会一直加到达1为止，那它就没有办法往上了因为它的上限就是1，所以它顶多是加到1，然后颜色是纯白色这样子而已。那因为它是在单一个股价上面加上去的，所以呢，它对其他的股价影响值会比较少一点它顶多是从其他股价把其他的那个影响值从其他股价抽出来，然后配到这边来这样比说乱跑到别的股价上面去来讲的话，可能会理想一点。好，那 Smooth 呢是我在配完股价的权重之后呢，最后做一个平均的这样这个用途好，那么言归正传所以现在我选择这个衣服的模型，然后选SPY 03好了。那 SPY 03呢，我希望 SPY 03对于这边的权重值呢多一点，把它那个形状拉回来，我们试试看看可不可以拉回来。我的确是可以拉回来的。好，我们就都画一下，内外侧都画，因为这个衣服本身有一个厚度在，所以可能内外侧都要画一下。对不起，我现在是 Smooth， 然后 Add， 内侧也画一下。这边太亮了我使用 Smooth 把它给刷均匀一点。然后到 SPY 04，SPY 04的话呢，我们把这边用 Add 的方式把这边也加回来。回到 SPY 02，SPY 02 Add 好，然后一次加个 0.1，这边太亮了，使用 Smooth 把它给平滑一下。动看我们的时间轴没有像刚刚那么夸张了可是还是不是很理想，尤其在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们显示一下其他部位这边是看起来是会有穿插到的问题所以呢，这里可能要受到Cavaco 的影响，这个地方稍微调整一下。Shoulder 的影响的话呢，对这边可能有一点影响，这样才不会说插到我们的肉上里面去好，所以我们一次呢给它 add 个 0.05 好了，好，一次加一点，一次加一点这样子。有时候加过头会搭配 Ctrl Z Undo 来调整一下它的那个变形好，然后这个地方呢，有时候会遇到一些像这样子乱掉的状况那它表面穿插在一起的时候，有时候是比较不好画的。
那这时候呢，我们可以直接选择点，然后用 Component Editor 这个界面，把一些权重呢做一下配置哦。比如说 L show 的这边数值呢，可能少一点，大概0.2，把它拉回来0.2。继续啊，就是一个点一个点的来选哦。有时候没办法，因为它穿插的问题比较严重哈。那我们这种方法其实反而会比较省工。这边的话呢，这个点受到 spine 04，然后左边的锁骨跟左边 shoulder 的影响，左边的上手臂的骨的影响哈，一共有3根骨头，它加起来是1嘛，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哪一个要配给权重要多一点哦。shoulder 的权重可能少一点哈，0.2，0.3好像 OK。然后这边有穿插的哈，我们就来看一下，看来是这个点跑过去了，然后我们把它的，那我们配给它大概0.3往内缩嘛，哈，那就改为0.1，好，拉回来了。好，按3来看一下它的外观哦，上面还有没有什么穿插的问题？虽然没有穿插的问题，但是呢，这个地方变厚了哦。我们让它尽量变薄一点好了，所以我把它的这个 spine 这个点的 spine 的影响值调大一点，看一下9，没什么影响哦。好，那这可能是它受到，好，把 hide zero columns 拿掉，然后我们配一些权重给左边的 L shoulder 这边配给它1点看看哦。我们先给它0.1好了，那发现它会往内缩，这样，那我们就给它0.2的话呢，缩更多，但是这样看起来不太理想哦，就15。OK， 那这个点呢，给它L shoulder 这边也给它0.1好了，0.15， 0.15更多，0.05。好，因为它有一个厚度哈，所以我们干脆把这2个点都选起来好了。然后在 L shoulder 上面影响值是一样的，都是给它0.05好了。下面这边的话呢，肩膀对这2个点的影响度会更少，甚至应该是0。那果然是没有什么影响值的哦。你会发现这个地方有肉体穿插出来哈，因为这个内部这个衣服啊还没有调整，那外部的这个外套呢算是暂时调整的差不多了哦。好，但是大家在它手臂弯曲的时候，这边还是会便血挺严重的，我们来修正一下，选这个点，这2个点，这个点，这3个点，然后L shoulder 的权重可能不要那么多，我们来看一下啊 ，L shoulder 的权重现在目前是0.3180.2左右，我们给它0.1好了，把它拉回来一点，3个点全部调成0.1 ，OK， 然后这边的话呢也是一样哦。然后 shoulder， 这影响度太多了哦，给它0.1，然后这边这里这里，这个呢 L shoulder 的对他们的影响值呢，一样太多了，0.1。好，所以这一区经过我们的调整之后呢，也变得好一点。OK， 稍微再把这边这个地方太凹陷了，
我们把 L shoulder 数值配多一点给它，对不起，配10 L shoulder 配少一点啊，0.1，把它拉出来。OK， 那这边的话呢 ，L shoulder 值0.1.15。0.15.1，这边的话呢，我们要看一下背后哈，这背后变形也是很重要的啊。这个地方，这里受到 L shoulder 的影响值0.1。OK， 好，那我们再来到正面来看一下哈，当他手往下的时候呢，这个地方隆起得很严重哈，那看起来很奇怪不自然，所以我们把这边的点用套索工具框选起来，然后我删除掉我多选的点，大概在这一区就可以了哦。那这一区的点呢，我想他们受到左边肩膀、左边L shoulder 的这个骨架影响值呢，我们把它全部关掉，因为有些是有影响值的。选起来之后全部关掉，这时候呢，这个形状呢就会恢复到比较正常的一个状态啊。好，那我们在拉极限的时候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几个点。这几个点受到 L shoulder 的影响呢，有，但是不要太多。我们把这个 hide zero columns 关掉哈，我们可以看到 L shoulder 在这里，影响值大约我们估计一下0.1看看，0.1，而这几个点 L shoulder 对他们的影响呢，大概0.2。好，所以以袖子跟外面夹克来讲的话呢，目前没有什么穿帮的问题，它们变形量算是还蛮接近的。OK， 那在举高手的时候呢，这3个点 L shoulder 的影响度调为0.1，因为他们跟手臂毕竟有一段距离哈，我觉得他们受影响的程度应该不至于这么大。OK， 这边肩膀还是有点太隆起了哦，调整一下 L shoulder。0.1， 0.1， 0.15。这边的话呢 ，L shoulder 的影响值关掉好了，不需要这么多。这边可能也不受到 L shoulder 这边没有了哈。那这几个点呢 ，L shoulder 影响值0.05好了，不要太多。好，那这边的话，我们看背后哈，因为我们刚刚一直在看正面，没有看到背后。正面的背后的话呢，也还好。这边跑太进去了。其实都是那个 L shoulder 这根骨头在影响他们啦。那我们尽量就是让衣服外面的这个皱褶均匀化。对，我刚刚选错了，我刚刚选到里面那一件去了。夹克本身算是已经调整好了。
对不起哦，我刚刚分心了啊，跑到夹克去了。好，夹克脖子这个地方动一动看一下哦。夹克的这部分呢，没有受到脖子的影响，所以脖子的骨头在动的时候，夹克其实还好。那脖子在有限度的范围之内去做移动的话，其实也不至于影响到夹克。但是呢，里面那一件呢会穿出来，会穿插出来。那这个问题我们等一下再做解决。好，最后呢，我们把夹克呢，就是还到第一格之后呢，我们把夹克的权重做近色 ，skin added smooth skin mirror skin weight 做近色。好，那我们来试验一下啊，比如说这个地方呢，第一格的时候 rotate z 是0，到第5格的时候是40，所以这里另外手臂的话也是一样哈。第5格的时候呢，这边呢我们打40，设 key， 回到第一格把它调回去0，设 key， 然后它们动作就会一样。我们再看一下变形量呢，在夹克部分正面看是不是对称的，应该是没有错。然后第10格的时候呢，它往下转负70度。OK， 所以这边的话也是给它负70度。我们看一下夹克本身。OK， 算是对称的一个变形。